才不是一个。嗯、爱上这相对很多情况下还是可能更高的，这成量嗯，其实对于戴宗,、嗯、宗来说，这个黄权到手中再让他让出去太难了。于是他开始想尽办法，想怎么样能够一举成功。一开始呢，他先是跟他的皇后丫、哦 I'll be